新年伊始，隔壁张阿姨50岁出头，经常参加社区活动，最近老年合唱团又开始练歌了。本来开开心心的活动，却让张阿姨尴尬不已，因为大家合唱的时候她总是放屁，突然而来的声响和味道总是让大家强憋着笑。大家说张阿姨一定是因为过节过的大脑不受控制了。张阿姨说怎么可能，就算是吃坏了也是肠胃道出了问题，和大脑有什么关系？其实大家的戏说是有一定道理的，放屁和大脑相关，但此大脑非彼大脑，它是人体的第二大脑，也就是我们常常提到的肠道。为什么称肠道是人体的第二大脑呢？因为它是人体最大的加油站，大部分食物的营养都是通过肠道吸收为人体供给的，同时它也是人体最大的排污场，大部分身体的垃圾都是通过肠道排出体外的。另外肠道也是最大的免疫器官，可谓主宰着身体的健康。如何知道你的第二大脑是否健康呢？可以通过以下标准来判断。一、经常不吃早餐而经常光顾快餐店。三、经常喝酒。四、经常不吃主食。五、喜欢吃肉食不喜欢吃蔬菜。六、容易腹胀打嗝。七、容易便秘。八、刷牙时牙龈时常有牙龈出血。九、时常感到疲劳乏力。十、经常加班。十一、头疼肩膀痛。十二、容易烦躁发火。十三、皮肤粗糙暗沉。十四、不坚持运动。如果以上问题五个你回答是，那么你就已经出现了肠道问题，应该及时改变生活方式，调理你的第二大脑。要想肠道好，首要合理的饮食是保证肠道健康的第一道法宝。三餐按时进餐，荤素合理，多吃蔬菜和水果。另外可饮用益生菌饮品，补充益生菌帮助肠道健康，但在选择益生菌饮品时应注意尽量选择大品牌，如果有标注活菌且在冰箱冷藏的益生菌饮品，虽益生菌通过胃大部分会被胃酸杀死，但依然有小部分可以定植在肠道，而被杀死的益生菌也是肠道益生菌的食物，还可以占据坏菌的位置，对保护肠道健康有帮助。其次，充分的有氧活动可以提高新陈代谢，缓解肠道的压力。除此之外，局部的运动也很重要，早起和晚睡前先拍打揉揉你的肚子，让肠道从此健康起来。生活规律也是肠道健康必不可少的一部分，千万别熬夜，让你的肠道也能在夜间得到充分的休息。大便习惯要养好，每天一解，到点哪怕没有便意也要去尝试，但不可久蹲，保持一个好的心情，从长计议，保护你的第二个大脑，才可以健康的长命百岁。各位朋友，你的肠道是否是健康的呢？或者你还有什么健康饮食上的疑问吗？不妨在下方评论中留言，告诉我们的营养师。